很好吃吗？你看那个塑胶袋亮晶晶的耶，可以吃吗？不行啊。那金刚呢？那个塑胶袋不可以吃。哦，是哦，我看一下这个小孩为什么这么帅啊？如果这样剪一个很帅的光头，就更帅了耶。哎，怎么还有一杯小果汁啊？这是我感冒喝的。感冒有这个小果汁可以喝哦。好吧。那你喝小果汁，爸爸吃煎饼。怎么又手又抓过来？很酸哎。小果汁有很酸吗？好像有点好喝耶。等一下，我不想要再喝一杯了。你喝一杯就好了。这个还有玩具，这是机械战士吗？超级英雄特军。超级英雄特区。哦，那你一杯你一下子就喝光光了耶。喝光光给妈妈喝。这个小孩很懂事啊。还拿过去那边洗啊。